愿所到之处，再无涂炭生灵。灰烬使徒自城西北方向入侵，距破碎防线不到20公里，还在快速向前突进。所有作战单位集合，全力拦截敌人，绝不能让他进入内海。他的火焰含有超高强度的狂恶，当心污染。上天的支援呢？还不来吗？那怪物马上就要进第4城了，到那时多少年的一方剑都救不回来。3组撤下整队设备，4组顶上拦住他，能撑多久是多久。5组、6组呢？抓紧调度人手设备，快！打！那是没见过的人类术士。糟了，狂恶在反噬加速，局长，危险，快放手！日有一之，威灵降丧。千山焚灭，万物沦亡。Poison uncured, from plants impure. Dragon's frenzy, bane of the sea. Minds invaded by foul spirits. 10 suns in sky, lest crops survive. Crimson bow taught, white fletchings shot. Where sun sank low, my heart finds home. Face your doom, as you wish.
焚为灰烬。啊？没事没事，我上就是了。处刑时间。我会给予他们。驱逐作战取得阶段性成功 ，S 级使徒被成功压制击退，威胁暂时解除。FAC 也会联合还原院高度戒备，并保持全程搜索。战斗还没有结束，灰烬使徒还活着，他证明了自己的破坏力，也绝不会停止入侵。各部门成员尽快调整修养，回归最佳状态，应对敌人的下一次进攻。才醒来，就别再勉强自己。真是乱来，居然敢直接触碰那邪祟火焰！瞧瞧，现在枷锁被点燃，这高烧可要好久不退了。眉头紧锁，大汗淋漓，是做噩梦了吗？说来听听。记不得我是谁呀？迪斯大帮的要员可真让人心伤。我好不容易把你从邪祟手中救回来，还想多少能被记得呢？我是杜若，是东周城邦联盟派来的使节，迪斯上庭请来对抗灾厄的贵客，也是把你从金屋，是灰烬使徒爪下带回来的救命恩人。先说个谢谢吧。
我还是有点职业精神的。